孕27周咳嗽可以做肺部 CT 吗？理论上讲是可以做的，因为做一次肺部 CT 的话，特别是对腹部的辐射大概1到2个拉德。那对孩子来讲，如果是辐射的累计剂量不超过5到10个拉德的话，是不会产生啥不良影响的。但如果你是做肺部 CT、胸部 CT， 那一般会把肚子罩起来的，所以腹部的辐射会更小一些。只要有指征，医生觉得有必要去做，第一可以做，第二做的时候用那种铅的围裙把你的肚子去围起来，那这样的话可以减少对宝宝的辐射的剂量。但能不做尽量不做，但是医生觉得有必要做的时候该做的还是可以做的。